你知道吗？水是房子最大的敌人哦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美国房产放大镜 Emily。在美国，我们看房买房的时候，一定要特别注意水的问题，尤其是在现在全球暖化及气候变迁的情况下，很多地方原本不淹水都开始淹水了。以下我们就跟大家讲讲各种可能因为水而产生的问题。一个就是房子它大环境的天气变化以及土壤和环境影响。那第二个就是房子本身所处的地势以及它的排水系统。气候变化其实对于房子的影响是最巨大的，可能大家最有印象就是在于加州那些顶级豪宅在悬崖上，但是因为雨水冲刷导致悬崖走山，房子一半挂在外面的这种景象。其他像是佛罗里达也时常听到一些飓风来袭导致整个城市瘫痪，而且造成大片的民损财伤的一种新闻。在多雨或是飓风频发的地区，那么房子本身的地基和结构就非常的重要，而且房子的外墙能够抗气候变迁，其实也非常重要。那如果房子它的地基稳固，有排良好的排水系统，那么它外墙是抗风蚀的这些能力的话，那么其实它可以延长这个房子本身的寿命。